大家好，我是孟奇。这个有朋友问我说，孟奇，你说这个西瓜掉腕的话，它这个结的比较多，那么差别有多大呢？再一个呢，选择什么样的品种比较好？这个怎么说呢？像这种陆地种植西瓜，一般像这一亩地的话，就这个800克到1000克之间。像这种掉腕的话，一般就是这个1800克到2000克之间啊，基本上比例就是1:2。掉腕的话呢，它这个数量可以是不掉腕的2倍。至于这个西瓜品种，我就没有什么可推荐的了，不过给大家几点建议吧。不知道大家发现没有，就咱们小时候吃的那个西瓜，一般都比较大，一个大西瓜一下切开，就一半西瓜都够一家子人吃了。它那个西瓜一般都长一个十几斤，是说可以大的可能有这个20斤左右啊。但是现在的瓜呢，一般都比较小啊。你看，像他们这个实验田里边种的瓜。无论是这种颜色比较深的瓜呢，还是这种颜色比较浅的瓜，个头呢都不是很大。像我呢也咨询了他们这些这个研究西瓜的教授，他们说以后的主流方向这个西瓜的话，他们这个重量都是4公斤到6公斤之间。就这个瓜呢，你一家人4-5口吃完刚刚好，既不会吃撑又不会浪费。如果说你还像以前这样种植一些这个长个十几斤的一个大瓜，现在的话一般都是可能就是吃一半扔一半了，因为家里边人口比较少。再一个，最好是一些这个甜度比较高的瓜，因为现在的话这个生活水平提高了呀，这个很多朋友还是喜欢吃一些这个口感比较好的东西，哪怕说你这个价格呢稍微贵一点。所以说像咱们在这个种植西瓜的时候，可以说以这两方面呢考虑一下呀。最后呢再多说一句啊，最好是采用那个大棚去种植，因为大棚的话它这个温差比较大，所以说种出来这个西瓜呢相对而言会比较甜一些。如果说你这个温差比较小的话，可能这个糖度这个口感达不到你这个理想中的一个状态啊。好了，朋友们，咱们这个下期见，拜拜。大家好，我是孟奇。现在这个番茄价格是居高不下呀，有很多这个种植户们，他们也是为了提早上市，都说这个番茄会摩德尔乙烯粒让它催熟。所以说最近有很多朋友给我留言说，怎么样去辨别这个番茄是否是催熟的呢？是不是说它掰开以后这里边无籽儿，或者说这个籽粒比较少，就是这个催熟的呢？咱们今天来聊一聊啊。首先呢，咱们看这个番茄它的着色，就说你这个自然成熟的番茄，无论是红果、粉果还是说黄果，它这个着色呢都是非常均匀的呀。就是首先呢，看这个果面上面，你看这个着色，如果这个着色比较均匀的话呢，一般情况下都不是一个催熟的番茄。第二个就是看这个果蒂的位置，就是这个果柄下边，如果说你是催熟的话呢，它一般这一圈呢没有这个绿颜色。咱们这个番茄是存放的时间长了呀，这是我从其他地方拿过来的番茄。再一个就是看它掰开以后的这个样子，如果说你是催熟的话呢，它掰开以后里边这个汁水是比较少的呀。你看像这个，因为是存放的时间长了呀，你看这个汁水也是比较充足的。再一个呢，你可以看里边它是否空心啊，你看这里边呢是非常饱满的，不存在这个空心的状态。还有一个就是说，像它里边这个籽粒的数量，像一般这些催熟的番茄，它这个籽的话就比较少。像咱们这个因为是品种原因，它是一个水果番茄，它这个籽粒都是绿色的呀。基本上就是这几点了，但是说它这个不是固定的呀，它跟这个品种有关系。像有些番茄它本身这个品种里边这个汁水就少，有些呢它这个本身品种这个籽粒就比较少，所以说这个也不是固定的呀。所以大家第一呢要看这个果面，第二呢看果蒂，第三呢就是掰开以后看这个里边的一个状态。不过我觉得最好的方法呢还是说拿一个尝一尝，别管是不是催熟的，只要说好吃的番茄就是一个好番茄，这是一个吃货的标准啊。好了，朋友们，咱们下期见，拜拜。大家好，我是孟奇。都说现在种东西这个长得越好看，这个越容易卖上一个高价格，但是咱们今天呢去看一个特别丑的番茄。这个番茄是不是长得不一样？这可不是畸形果啊，它就长这样。这种番茄呢他们叫阿格雷番茄，阿格雷就是丑的意思嘛，所以叫丑番茄。也有人叫这个菊花番茄。
这种番茄长这么丑它好卖吗？其实像这个番茄呢还是比较受欢迎的呀，这个也是他们新培育出来的一个品种呀，它这个吃起来果肉是非常细腻的呀，但是汁水非常少呀，有点像这个芒果的感觉，所以说有些人也喜欢叫它叫这个芒果番茄。像上年的话，他们说有这个几个美国人来参观这个番茄大棚，你看他们种的番茄品种还是比较多的呀，有红果、黄果、彩果，但是他们最喜欢的还是这个丑番茄啊。他们说这个番茄呢更加的好吃，比较符合他们的口味啊。产量还是非常可观的，你看这一穗果这结一个、两个、三个、四个，虽然这是四个，但是你看这一个抵平常番茄两个，这个特个头特别大，都粘一块去了。看，再看这些，产量呢还是非常可观的呀。他们这个一穗果留了是两个，你看这个成熟以后，都是这个橘黄色，像这些已经在转色期了，由绿色变黄色，再由黄色转为这个橘黄色。离近点看一看，这个长黄以后还是比较好看的，有些呆萌。说实话，我也是第一次见这种番茄啊。一开始听说丑番茄的时候，我心想能有多丑呢？现在看看，确实它这长得不太美观啊。但是像这种番茄呢，刚刚我说的这个口感方面啦、糖度方面啊，也是听说的呀，我也没有吃过。毕竟他们这个还在实验阶段呀，还没有让这个采摘。再一个，它现在也不是这个番茄成熟的时候啊。所以说，有没有这个想要去吃这个丑番茄的朋友？可以自己去尝试种几颗哦。大家好，我是孟琪。有朋友问说，你上一期那个黄色的番茄是啥？黄色的番茄，我就随手一扫，你们都能看见，这个火眼金睛啊。那咱们今天来看一看这个黄色的番茄吧。大家看这个番茄，就是上一期那个黄色的番茄，它这个通体都是黄色的呀，有一个很好听的名字叫黄金果。你看长出以后呢，是这个金黄金黄的，它不仅说这个表皮是黄色的，它连果肉也是黄色的，甚至说它连最里边那个种子也是黄色的。看来还是这个越亮眼的东西越招大家的注意啊。像我身后这半个棚的红的粉的这个番茄没人注意，这个黄番茄倒有人注意啊。这个番茄应该属于一个中等果，你看这个个头也不大，就是一个二两或者二两多一点吧。像他们一穗果一般都留这个五个或者六个，不会再多了。像咱们一般菜番茄的话个头比较大，都留四个。你看这是二穗果、三穗果、四穗果、五穗果，这个同样也是无限生长型的呀。我还是比较喜欢这种番茄的呀，这个土豪金的感觉啊，这个通体都是金黄色的。它这个甜度的话呢也是六个左右啊，像现在的话呢一般这个菜番茄甜度是三四个，像咱们这个一般水果番茄呢都是五个六个的一个甜度，也是比较高的呀。吃起来的话呢，这个汁水的话应该算一个中等的汁水吧，口感的话和这边粉色的番茄整体差别不大呀，都是一个水果番茄嘛，糖度都是五六个。不过还是物以稀为贵吧，因为这个粉色的番茄见得多了，这个见到黄色的番茄呢还是比较好看的，颜值比较高，也是比较想要尝一尝的。好了，朋友们，咱们这个下期见吧，拜拜。大家好，我是文琪。有朋友说在这个超市一块买的这个甜瓜，有些呢口感特别好，但是有一些呢吃起来一点甜味都没有。他说咱们这个农民伯伯是怎么区别这个瓜熟不熟的呢？这个怎么说呢，咱们一块来看一看吧。像这个就是一个全部种植甜瓜的大棚，它里边甜瓜也特别多呀，你看这前面都是网纹的，每一行都是一个品种。大家发现了没有，他们是怎么区分这个瓜熟不熟的？一个呢是他们上面都有这个粉色的小牌标明这个授粉时间，你看这个是四月一号授粉的。再一个呢，像这个瓜呢它都是这个紫蔓节瓜，可以看到吧，它把这个头掐掉以后，每个瓜上面都会有这样一个叶子，这个也是很多这个老种植户一个做法呀。那么每个瓜旁边都会有这样一个叶子吗？这个你可以放心啊，因为这个位置本身就有一片叶子呀。你看你无论是哪个品种的瓜它都会有这个呀，等到最后呢
看这个瓜熟不熟，一个是看它这个生长时间，再一个看这个就可以了。等这个叶片呢什么时候开始干枯了，这个瓜就开始成熟了。这个就是叶干瓜熟。不过这个知识点好像对咱们这个消费者这个用处不太大呀，除非说你去这个大棚里边去现场采摘这些甜瓜。不过大家可以放心啊，像他们这个一般收购这些瓜都是等这个叶片呢比较干了以后才会采摘的呀。奇怪的知识点又增加了呀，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说自己在院子里边种几棵试一试。你看像这个长的时间就比较长了呀，